精装卫生房源哈，这是16楼的黄金楼层，咱设置扫下了哈外面的这个采光，然后哈看看这大阳台，咱设置扫房，看房子好不好扫房。装修都花了20多万，全屋的中央空调，精装为主，价格非常的合适。关注红姐，红姐带你们实地看房。